当你们还在使用内鬼流无脑制裁队友的时候，我呢已经靠这个打法实现爆仓了。内鬼流的终极奥秘就是让队友看不出你是内鬼。装备方面，铁爪3件套总共可以为我们增加6%的移速，配件一块辐射板2个外骨骼，又可以为我们增加4%的移速，再搭配上天赋里的金布，就可以在敌人脸上完成金蝉脱壳。武器方面，一把破损的 MK47，加上一个热成像。进游戏之后记得放加密，握把选喷火，一把手枪出战备，道具一定要多带。那么接下来由我演示，把队友当成我们的棋子，看我是如何利用他们，实现把把得吃。那么索尔南内鬼流开课。你的身份是？首先进游戏之后，先来分析一下3个队友的实力。1号和3号2只老鼠，那不用想，他们肯定挂地皮了。相反，这个4号上的比较积极，有待观察，可以成为我们第1颗棋子。这边还是先拿索尔南宝箱，但是不要着急去制裁另外2个老鼠队友，因为前期敌人都在开箱，现在跟他们2个也没有什么用。看这个4号既然上的这么勇猛，那我们前期就跟着他。我们拿着索尔南宝箱是人形定位，敌人来找那就让他打，打过了我们就舔包，让队友去发力，能直接撤离那是最好的。但是如果队友被淘汰的话，那么就直接跑使用 A 计划。另外2个队友是老鼠，想直接撤离那肯定没希望了。但是先不要着急跑，队友身上有很多变卖物，如果你熟练的话，就可以像我这样做。4号的包非常的飞腾，能先把包舔。快跑！有了天赋进步，加上铁爪套装，加上2个外骨骼，足以让我们在敌人眼皮底下跳舞了。再回来将索尔南宝箱捡一下，看到没有，7进7出，知道吗？我就是过福找运，知道吧？那这一把只能走下水道撤离了。那想要得吃这2只老鼠的话，肯定要制裁的。果不其然，这2只老鼠看到我就跑，这肯定不能让他们跑呀，不然等敌人撤离，这2只老鼠肯定会和我们抢装备的。这时候注意看，3号居然去刮地下的装备了，敌人就在实验中心，咱们先去给他制裁了。果不其然，我这个人形定位刚到通道就被打了，说明敌人已经来了，但这恰恰是我们想要的。不出所料，这老鼠队友刚出通道就被赶来的敌人拿下了，赶紧先逃离这里。结果这边找队友的时候，没想到半路杀出一个地皮仔，这就是顺手带把手枪的好处，不仅不会掉，而且还能防身。结果没想到舔包的时候，1号也被抓死了。那这正好省得我出手了，将宝箱随手丢个地方，找个地方趴着，等敌人撤离，静等得知。 OK， 该我出动了，嘎嘎嘎嘎嘎！我去，他们先被想枪了呀！看到了没有？我一个没撤离出去的拿了4个狗块，先捡变卖物还是老样子，优先捡那个装备，优先捡装备。我等会儿，不是箱子都不开兜我呢，大哥，为什么他们箱子都不喜欢开箱？拿下！我去，光子机。不要榨干我了。哎，我就200万，一个铁爪6级。 加2个周越墙可以的，全家福已放加密，放心行动。有的兄弟们说，为什么我拿索尔南宝箱制裁队友，这敌人都不鸟我怎么办呀？那么这一把呢，我将告诉你答案，并且教你怎么解决。这是直播打的一把素材，画质呢可能模糊点，但是这一把我只能说相当精彩。这把开局末完局3只老鼠，那直接撤离的话肯定不用想了。所以咱们开局还是直接拿喷火器打物资车，拿到索尔南宝箱，先不要着急去找队友，敌人前期肯定在开箱子，去找队友敌人也不会鸟我们，所以这个时候咱们直接开箱子。 让他们没有变卖物可是知道吗？只要他们没有变卖物的话，他们就会来追，来抓咱们。是的，没错，就是这个原因。等敌人来找我们，他们没有变卖物，自然就会来抓我们。假如不和敌人抢物资的话，敌人各个几百万撤离，也不会为了一个索尔南宝箱来找我们冒这个风险了。这边听脚步，敌人来了，边往队友方向走边开枪，看到敌人再对几枪，循序渐进，慢慢勾引。这边刚来的队友楼下，队友被击倒，咱们赶紧丢索尔南宝箱跑路。 3号加油3号，3号一定要加油3号，你一定不能挺过去啊！最后完成无伤1传2，静等敌人撤离，没人和我们抢物资，又得吃了。队友撤了可以，队友撤了，该我们开吃了，知道吧？过去坐月子可以。哎，一个6级头 ，PKM 可以，6级加。我去，直接撤离。 赚了200万，一个铁爪头，2个鸡，一个金条，2把卓越枪。这就是索尔南内鬼流，以自己为中心，以队友为枪，全家福已放加密，放心行动吧。